爱已如天一阙，不问今夕是何年。淡冷逍遥在人间，走过前世无梦。世人皆在寒梦中，念波长空，扶摇直上珍苍穹。另个真容，我一笔写爱恨缱绻，文字隽永，我一笔皆变因果夙愿。对酒当歌，看我自如临近红线，故意如烟，为尘与三间。扶摇一别，摇尽晨光，明月送竹简，遇上青天，残星北斗，披山越指点，风落苍间，却能可成关入二三卷，无比无人生一夜间。想不到青莲一笔竟自己送上门来，管城七侯，我一次便可得耳，真是天助我也！难道他那只也是管城七侯之一？阿弥陀佛，想不到诸葛家竟堕落到杀人取笔的地步，还轮不到你管！怎么，你的小青莲不听话了？这里灵气凝滞，你的造诣本就不高，此刻又慌了神，所以难以施展。你这人虽没有笔灵，却也有几分能耐。什么？麻瓜也能这么鸟？是大人物。彼得师傅，彼得，CD 还没冷却好。不必担心，反正最后都是要死的。二柱子，带他们先走。彼得，哼，一个也别想跑！圣罗，臭小子，之前坏我好事，今天就叫你如数奉还。哼，先料理了你。别急，下一个就是你。活了这么久，还没吃过这种亏。我有了！你这比灵还挺智能啊，居然能把他埋死！不管了，就一个是一个。点睛笔果然不错，是长僧窑画能点睛的点睛笔。接下来就是青莲。奶来了，你就不怕奶里还有毒啊？你找死！
老爷！就算有毒，也先毒死你！什么？老爷，没事吧？这到底是啥技能啊？怎么还能开锁啊？看来你画眉笔的能力是时间倒流。重伤痊愈、口鼻喷血和笔筒打开这些现象，都是人或物被碰之后，恢复到了一定时间之前所处的状态。原来是这样，我还以为能治疗，现在派不上用场。欺人太甚！这不可能！怎么会？没开2度啊！不愧是点睛笔，让我筋脉全通。不如把你的凌云笔也交出来吧。可以啊你，这么快就学会用点睛笔了？可把他糊弄走了。我只是用青莲一笔的能力，把李白那句“鲁剑如沙射金甲，元龙烽火尽交回”中的龙具象出来吓唬他而已。至于点睛笔，根本不知道怎么用。嚯，心眼还挺多啊！今天可真是死里逃生啊！不惜杀人取笔，这些人还有王法吗？罗先生，你感觉如何？快让我看看。竟然真的融汇了2支笔灵啊！一支青莲笔就够我受的了，现在又来了一支点睛笔。从古至今，没有任何人能同时拥有2支笔灵。这么说，我兄弟还是个天选之人。据说曾经有人强行吸收多支笔灵，最后都暴毙而亡。啊！暴毙？什么天选之人？自从有了这个破笔灵，一个两个全在打我的主意。现在倒好，说不定在别人动手之前，我自己先嗝屁了。甚至只有死了才能退笔。横竖不让人活，想摆烂都摆不了啊！对了，别慌啊，还有救。这是小荣让我交给你的。小荣？上面写着安全退笔之法，是他爷爷不久前刚学到的。不如产却退笔种，酒花春满茶，图什么清？受词万众洒然去，青莲拥退秋蝉清。谜语人啊！可否借贫僧一看？小荣还让你保重，看起来不像是要害你啊。要不然我过去把事情讲开，顺便问清楚到底怎么退笔。他爷爷实在危险，还是离远点比较好。小荣如果真想帮我，一定已经把知道的全说出来了，否则
就是故意引我回去问，那就又是陷阱。这上面提到了2个曾经被称为蜕皮种的地方，不过还从未听过可以安全蜕皮，方法更是不清楚。罗先生，韦庄的长老都学识渊博，庄内还藏有许多古迹，不如随我回去看看，也许能指点迷津。听你的，我奉陪。好吧。2个蜕皮种，分别在永心寺和绿天庵。麻烦严先生和2柱子分别前往这2地，提前查看一下情况。我们回到韦庄，把一切问明白之后，再与你们会合。彼得先生，那位死者该怎么办？想必警察已经发现他们。这不是旅游景点吗？这个旅游古镇可是韦庄创收的支柱产业。哟，青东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定国叔，好久不见。快到比邻归宗的日子了，既然回来，就去参加吧，何必为了当年的事？定国叔，我这位朋友还有急事与族长商议。比邻归宗是干什么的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庄内定期举办的人才选拔仪式。在仪式上，被比邻青睐的才俊会成为比种力。你回来了，青东，告诉我具体发生了什么。是，父亲。啥？原来是族长的儿子，好二代啊！罗先生际遇之奇，世所罕见。你身兼2比多日都没出事，没必要太慌张。话是这么说，但连病毒都有潜伏期，更何况这比邻连科学都很难解释。或许你的体质非常人可比，如果好好利用，今后一定大有可为。嘿嘿嘿，我可不想拿自己的性命冒这个险。父亲，罗先生只是个被无辜卷进来的普通人，有些事根本应付不来。我们还是想办法帮他安全蜕皮，以免日后再发生危险。你儿子说的对。既然如此，哎，这什么玩意儿？父亲，罗先生全凭信任才与我回来，这样做岂是韦庄待客之道？杜甫一生最敬仰李白，如今他的秋风笔见到了青莲一笔，绝不会让其轻易离去。又算计我别挣扎了，你的手语之术不是我的对手。你究竟要干什么？能容纳多只比邻的身躯，实在不容小觑。就算现在无法确定这小子到底是不是，我也绝不能错过任何壮大韦家的希望，更不能让其他势力得了去。也不知我这残躯还能陪韦家多久。哥，现在这个社会，搞什么管城齐侯有意义吗？带着庄里人发财致富才是正途啊！这是先祖遗命，岂是那些俗物可比的？哎，就因为这种事，
你的儿子一个跑去出家，一个生死不明，就连我的，哎，难道真要家破人亡、断子绝孙，才叫不为祖训吗？如今，各方势力都对这个罗中夏虎视眈眈，他只会给韦庄招来无穷祸事。莫大河三思。我想了想，你们年轻人的事，还是自作决定吧。为表歉意，就告诉你点睛笔的真正用途。哎，难不成是用来写字的？正是。哎，点睛笔拥有窥破未来的预言之力，若是人生遇到困惑，可靠它指点迷津。这是仿薛涛间，上好的笔配上好的纸，往往能得出更佳的答案。哇，这么厉害啊！哎，点睛啊点睛，我接下来到底该怎么做？哎，这笔怎么掉毛了？每使用一次点睛笔，都会消耗你一点寿命。等笔毛都秃了，寿数就尽了。所以万不可多问。啊！你怎么不早说？幸亏我就问了一句。不如产却退笔种，九花春哎，这不还是那退笔诗吗？哦，啊，跟我搁这儿呢。点睛笔只是辨认出一条未来最好的方向，至于到底该怎么做，还是看你自己。唉，可惜了我的阳寿啊！也许点睛笔的意思是，退笔是正确的选择。对，赶紧退！我再也不想掺和这些破事儿了。可是，具体该怎么做啊？或许可以。父亲，秋风笔不见了，人怎么样？去了。万物有心难倦，可是渺如烟。自言